到台湾顾问团，好，那么接下来节目我们就来看看，也在进入司法程序的，还有台北市长选情的这个跟柯文哲医师有关的 MG149 账户。今天最新消息，先在这里口述给大家啊。今天在中午时候，就在台大的 PPT 这边传出来说，这个检调人员已经杀到台大医院去了，但是北检台北地检署是否认的。但是到刚刚一点多，将近两点的时候呢，已经正式的证实，今天确实约谈了柯文哲的重要的叶克膜左右手蔡碧如女士。那么约谈之后呢，他们就回到台大医院去做相关资料的一个收集。那么这个柯文哲办公室于是公布了这份新闻稿。这个新闻稿可是一公布一开始大家会看错，会以为说今天约谈是谁，是蔡碧如主动去的还是怎么样，但其实不是哈。我们刚要来了解到的是说，接下来约谈之后，那么现在蔡碧如带着检调人员回到台大这个去收集相关资料，是蔡碧如主动的哈，这是个才是个最新的讯息。那今天这个案子进展到这里的话，请教邱毅老师，北检也该办吧，因为前面也有说到，就像刚刚在谈高雄市是一样的啊，选举在即，这案子办还是不办？不办一方会骂，办的一方有当事人会说你影响我选情，那台北这是不是也该办下去吗？当然该办哈、那么第一个，我在昨天不是有个录音带，神秘的录音带出现了，对不 对？那里面很明显的是蔡碧如是台大叶克膜的组长，也 是柯文哲长期以来的这伙伴，工作伙伴。那另外呢，就是刘如意是柯文哲的医务秘书，是帮他管账的。那其实在两人之间有没有教唆伪证跟串证之嫌，至少在里面有几个疑点，好，我这边先提出来。第一个，他里面不是提到吗？那蔡碧如就告诉刘如意说，你就讲你2010年，就是民国99年，你才来管这一个柯文哲的 MG149 这个账户，对不对？是。好，可是问题是，刘如意是2010年民国99年管这个账的吗？当然不是嘛。至少在民国98年的时候，刘如意就在管这个账嘛。那为什么是蔡碧如要告诉他说？叫他讲2010是为什么？这不是教唆伪证吗？他明明不是在2010管这个账，他明明在2010年就管这个账。好，第二个，他里面不是有所谓的公账、有个人账、有私账吗？他里面不是提到说，在个人账里面有柯P的账，那柯P有没有把钱把他给领出去呢？对不对？就所谓的可以。提了可以五五分账，结余五五分账、他不是叫他讲说要讲没有、那到底有没有呢？这个账你装了什么呢？这个账你其实装了很多玄机嘛、我这几天还在说，我再说第三点，第三点呢是录音带里没有的，但是已经被查出来了，是就是管账的刘如意啊、他竟然在台大医院的合作金库分行竟然一个人开了三个账户。我请问你，大家回忆一下，2006年的时候，我抓到赵建民帮扁家洗钱，因为他在一家银行里开了9个账户。对，一个人在，大家会在一个人会在银行里面开好几个账户吗？大律师在这个地方，那一定有问题吧？好，那今天又有问题，又有串证之嫌，而且我这边不是帮大家收集出来，捐钱给 MG149柯文哲管理的这个账户里面。有三家厂商，百特、美商雅培，对，还有美敦、美商、美敦力鼎众公司，是三家公司，这么多年来在台大得到了将近16亿多的标案，而且这个标案哦，这几天有人讲错，不是评审的这个标案，请大家看，这个叫做台湾美敦力鼎众公司，请大家看他在台大得的标案，大家身边看下来。选择性招标，是就是可以用资格把不喜欢的拿掉，让喜欢的留下来。但是更严重的是限制性招标，限制性招标，限制性招标都是限制性招标。什么叫限制性招标？就是说我现在不需要公开上网，我也不需要公开招标，我只要指定说国珠你可以来标我这个案，所以只有你有资格，你有资格。那现在你跟台大医院议价，那我要请问了，你可以一边收这些厂商的钱捐款，然后一边跟这个厂商之间用限制性招标让他得利吗？怪不得有人说 MG149 这账户极可能一个是红包，另外一个就是所谓的退佣回扣。是，我请问你，你如何解释这一个即使没有法律的问题
法律叫图利了哈，不是贪污，贪污不容易证明，是图利的问题。因为图利这几家公司，第二个，即使没有法律的问题，你有没有利益回避的问题？一个不懂得利益回避的人，怎么做台北市长？崔委员，你刚刚提的那个证据那么明显，现在立法院在开议，纪国栋委员在这里，是不是应该把台大医院找到这里来，完全正确，跟大家讲清楚，说明白。你刚刚讲的这些过程当中，他这样子的一个捐款，然后这样子还给盖章，盖了9个、11个这样章进去的话，那这个过程、这个流程，只有 MG149吗？还是所有通通都是这样的一个管理办法？在这个部分，恐怕台大医院必须要说明，然后作为立法委员，作为国会殿堂，也应该对于这样的管理制度，因为他已经吵了将近一个月的时间，应该把这件事情理清楚。包括今天苹果有一个台大前医师，他现在也是前卫生署花莲那个署立院的这个院长出来讲说，不是每个人都这样做，你不需要把这些事情搞成所谓的历史工业。那有人这样做，有人没这样做，所以这里面的管理必须要做全面性的厘清跟进步。所以现在立法院正在开议，也在审相关的预算的时候，立法院是不是应该要有这样子职责，把这件事情搞清楚？当然，这我很赞成金南的说法，就是立法院根本不应该讳疾忌医。也就是说，你今天是柯文哲 MG149的账户，是只有这个账户这样呢，还是台大很多的账户都这样呢？还是这只是一个红包文化跟退佣回扣文化之下的一个缩影？是必须要查清楚的。刚才不是讲一家美商吗？其他的公司百特也是如此啊，都是限制性招标。接受。今天如果我是一个主管，今天你有限制性招标，你要来捐款，我一定拒绝。为什么？瓜田李下嘛，利益回避嘛。那为什么柯文哲大辣辣的可以接受？一接受那么多年，还说这个 MG149账户，他的观感就是伟大。是，好，这个要怎么去解释？好，我们说这个问题，但我们从一开始讨论这个话题的时候就讲，它应该不单单只是这个 MG149是有问题的。我们这也不断的在问，我们每天节目请到的立法委员们，不管是蓝军或绿军的，立法院在这里要怎么好好让台大医院在这个问题能够好好厘清？所以纪委员，开议了这个问题，就任由它是一个选举话题，在这边烧而已，剪掉都已经介入了，台大医院今生不讲话。到现在都没人敢站出来说没问题，或是说有问题，而是因为太多人都需要靠台大医院，所以你们在立法院里头，大家也不敢把台大医院叫过来。丑媳妇终究要见公婆了，你纵使这段时间可能有苦难言，也告得西见哦。就像吴医师的状况，好像里外两面都不是人，对。但是终究会水落石出嘛，这案子闹太大了。那不管你用其他什么案什么案来比喻，我觉得都不伦不类啊。尤其用所谓的接近水门案件，我觉得这个是相当的，不恰当。你水门事件，第一点，你要证明说有所谓的情治高阶情治人员介入。对。第二，他纯粹是为了选举，影响对方。可是第一点，你 MP 自己外面已经两边的互告哦。罗素的委员已经提告了，不管你看哦，都图利啦、洗钱啦、逃漏税啦，甚至于贪污，不管，对，已经变成一个刑事的被告了。是，那姚立明老师也反告了，这个案子已经两边都告了。是，这个情况比高雄那个更紧迫。为什么？那个高雄那个还只是党团这个议会党团去告，这是两边互告。互告了。检察官当然不能不动啊，这检察官不动，两边都告你不动，你对谁交代？对谁都不能交代。那你说接近水门事件，我刚刚讲这个情况完全不一样。再说人家已经怀疑说你这个有问题，不管你是属于哪种犯罪类型，反正就是不法嘛。那这样的话，你像就是说你应该也一样用非常就是说坦白。坦然的态度去面对，而不是说今天好像说呼天抢地，想说哎呀，我冤枉，或是人家栽赃也好，或是说冤枉也好，或是说政治因素，我觉得讲这些话哦，民众听不太下去了。那当然，我是建议啦，像这种情形，当然现在看起来检察官已经把这相关的，不管是可能的被告或证人，传去要开始问，对，不管。他们的下场，或是都想要采取怎么样一个动作？毕竟，终究如果不是柯文哲本人是有直接涉及或是被录音，或许要对他本人采取比较严苛的一个追究。恐怕第一时间还不容易。是，但是我的看法是这样子啦，这个法律是公平的，而且是公开的。
假设啊，这两位包括刘如意也好，或是包括蔡护理师也好，对，如果真的有问题，我觉得他应该在检察官面前也应该一五一十的把它讲清楚，嗯哼，不然的话，这把火会烧到他。嗯哼，我说我的看法，这个事情应该是。这一两个礼拜应该会非常的清楚展现在国人面前。好，不过这样讲哈，既然昨天周刊的报道说，在9月17号，也就是柯文哲开记者会前一天晚上，还要在这边沙盘推演，于是被录到音，那表示大家知不知道这个账号有什么样的问题？我手上拿的是刚刚带大家看的新闻稿，新闻稿主要强调蔡壁如今天是主动带着检调人去拿资料的，重点是这边还是这个律师，同样是他们科办聘请的袁秀慧律师表示 ，NG149并无任何的不法。好，柯文哲方面会完全的配合调查，我们。同样，这边现场有律师李义光律师。那您觉得这个案情到目前为止，您所看到的相关资讯，他一句并无不法就可以带过去吗？我想这个案子是相当复杂，因为照目前媒体所讲的话，它其实并不是单纯一个账户使用的问题，而是这账户里面有公款跟私款混在一起的情形。那刚刚听邱毅委员所讲的，这里面捐款的人又涉及到是有采购的厂商，是。那我想在这里面可能还是有，真的是有一些。法律上的一个比较大的问题是在于说，今天涉及到采购业务的时候，这时候事实上是涉及到公务员采购的业务。那如果说在经办采购业务有一些不法的行为的话，那可能会涉及到贪污治罪条例的问题。那问题是在于说，今天这个案情不是那么单纯，那所以今天检察官应该是要花相当的一个时间来调查。那在眼前来看，他进行调查说要求就是台大医院方面提供相关的一个账户，我认为说将来可能会进一步会要求说相关的这个采购的业务、采购的公告这些项目，可能进一步都要去了解，因为这时候可能会是涉及到说。这些经办这些采购业务的人员有没有要求说，你办理这采购业务之后，你要把我一定的款项汇到这账户里面去？如果有这样一个对价的一个关系的话，那可能法律的问题会更严重。所以我个人认为说，今天这案子检察官进行这样调查的话，应该已经开始进入一个比较实体调查的一个问题，而不是说今天只是在程序上，因为他今天又到台大医院去调查那些卷宗资料的话。甚至会调查到他的账册资料，那已经进入到整个实体案件的进行了。是好，所以现在还在这个他字案嘛，所以就不紧张嘛，哈。但是律师你讲，其实如果进入到实质的调查的话，他很快应该会有一些变化吧。他字案只是目前刚开始，因为有人告发，案情还不是明朗，他编他字案。对。但是随时可能会因为案情的进展，他随时会把他字案转换为真字案。嗯哼。那因为这个案件是有人。告发或者是告诉，所以未来这案件，我个人是认为说一定会转为一个真字案，然后会有一个结果。嗯哼，是好。那我们休息一会儿，我们待会儿还是继续看哈。一旦转成真字案的话，当然对台北市长的选情呢会带来非常非常大的一个影响。但是事实真相只有一个，接下来是谁经得起考验呢？待会儿回来。